哎，他们人呢？徐一西说订了一些器材，他们去帮忙了。订器材？嗯，干嘛用？我发现你开会是一点都不带听的。说是为了观测下次下次月全食做准备。哦，对了，我想起来了。嗯，可是那现在怎么办？ 不是说录视频吗？没人怎么录啊？我不是人啊！别喝了！哎，别喝了！快去录，录完赶紧回家了。你给我哎！喝光了，快去录。 大家好，我叫卡荣。今天给大家科普的天文小知识是潮汐锁定。这一奇妙的现象指的是，呃，天体在长期引力的相互作用下，自转周期。忘了。哦，是始终以。又错了。 我今天怎么了？到底 <coughs>？三、二、大家好，我是卡荣。今天给大家科普的天文小知识是潮汐锁定。这一奇妙的现象指的是天体在长期引力的相互作用下。 自转周期与公转周期同步的现象，嗯，使天体始终，呃，以同一面，呃，朝向其绕转的中心。地球和月球就是一对典型的两个星体之间的潮汐锁定。除此之外呢，太阳和水星也是。可是这些潮汐锁定的星体。 都是较大的星体锁定较小的一方，使较小的一方永远只能以同一面对着自己。所以，潮汐锁定也被叫做受辅自转。大多时候都是一方被动受影响。音希姐<寒息节>也是，干嘛非要脱稿啊？ 又不是演讲，而且每次录的视频都好傻。你不好好记稿子，偷去喝酒，你还有理了？哎，你帮我举下手机，我看一下发型乱没乱。外面不是有镜子，外面镜子显脸大。举高点，这样得劲儿。好，别动了啊。个儿不高，事儿不少。 <coughs> 天太干了，还好买的是唇膏风。你稍等啊，涂一下。 陈氏，嗯，你真的不喜欢女生吗？嗯，怎么了？嗯，那你有没有过男朋友啊？沉默、啊，那就是有过了。你问这个干嘛？我跟你不一样，所以呢，其实我有好多话想跟你说，你应该知道。 你收留的、一直帮助的，是个什么样的人？但是我实在是不知道从何说起。嗯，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但是我真的，我相信你。我是想说，不管你以前有没有过男朋友，那你介不介意现在开始有一个男朋友？很晚了，回家吧。 我这是被拒绝了。刚才喝多了，脑子不清醒，你忘了吧，就当我没说过。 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我不可能跟你冷战，因为一些原因，我确实没办法离开你，所以你是离不开我才问出那句话，还是出自本性问的那句话？你自己搞得清楚吗？ 陈氏，你说我搞不清楚自己的想法，那你呢？你明白自己的心吗？你喜欢我，但我不明白，你干嘛一直躲着我呀？你每次都拒绝我，到最后还不是依着我？我没有，还不承认？ 别骗我了，我能感受得到。就算你感受不到我站在你面前时的心跳声，难不成连你自己的心跳声也感受不到真陈诗，你的嘴巴在说谎，但是你忘记跟你的身体商量。你看，你也是想要我的。 不愿意就算了，我回房间了。摸完人就想走啊，我可不答应。再说了，咱俩好像也没好的那种，可以肆无忌惮的地步吧？我怎么着也要摸回来，只是摸回来就够，别的我也可。 我刚刚只是摸了你一下，你都没答应，怎么？你都说了，我没有好的目的地步。 怎么了？我真服了，你也太不上心了。你刚才说什么？我是说，我们这个账号的数据不是太好看。可能是因为内容太无聊了，能看的只有脸了吧？哎，那我们要不要开个会商量下改版啊？先这样吧。哎，我说你这个人，你不太对劲。 说，你怎么了？你不懂。哎呀呀呀，我不懂。说吧，我什么不懂？你又没谈过恋爱，你懂什么？我这叫洒脱。谈恋爱什么的，姐不需要。姐需要的是赚钱，有自己的事业。况且，我是一朵从心里绽放的花儿。 无需任何人给予我养分，我有属于我自己的光合作用。作诗呢？不对，什么意思？你谈恋爱了？谁啊？杨佑，我就说嘛，你就是喜欢人家，所以。 你们两个什么时候背着我好上的？管好你自己，别这么小气，说说嘛。你不说，那我说。我最近想起一件事儿。半年前我在你家看到的那个，是他吧？我就说第一次见瑶瑶就那么眼熟呢。 可以呀、啊，朋友，你居然还搞暗恋这一套。杨佑说你们是两个月前认识的，还说什么是因为他遇见了困难，你收留他。行啊，你这谎话编的一套一套的，我认识你二十多年，就没见你收留过谁在你家过夜。你别跟他胡说八道。所以。 到底怎么回事？走吧回家了。我走了。依稀姐，我们走了。嗯、啊，去吧。走啊。 爸爸。我就说第一次见杨佑就有点眼熟呢。杨佑说你们是两个月之前认识的，所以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所以，你喜欢的是我，还是别的什么人？怎么了？啊？不舒服吗？还是遇到什么事了？没事儿，我。 吃饭吧，他不是段锦华那个女魔的垃圾。嗯，不了，嗯，今天累了，想回去睡觉。行吧你，你没事吧？啊？没事，就是有点累了，回去睡一会儿就好。他是吴非晚，跟徐云熙一样，只是这个世界的人。陈师。 陈氏，陈氏，陈，你去那儿干嘛？找点东西。饿了吧？不饿。但你要是饿，我可以陪你吃点儿。那你去那边坐一会儿，我去弄点东西。 哎，你家请的阿姨，还不包括做饭吗？因为不喜欢家里有生人啊。嗯，怪不得，她都是趁咱俩不在家的时候来。哎，不过，你为什么会同意收留我啊？怎么，对我一见钟情不好意思说啊？不夸我长得好看而且可爱，然后再顺便表个白吗？对对对，你最可爱，最好看。 你先去旁边坐着。嗯。哦，对了，那天英夕姐找我说了个事儿。咱俩的代号很配哦。嗯，我本来对天文一窍不通，而且也不感兴趣。我昨天才知道，你的名字是冥王星，而我的名字是卡戎星。冥王星是距离太阳最远的星星。 嗯，而且在五十九亿公里的旅程中，几乎没有阳光可以捕捉到它。那的环境极其恶劣危险，但有一颗卫星除外，那就是卡戎星。它会一直陪在冥王星的身边，浪漫吧？没想到我当时随便选的名字，倒是在今天跟你凑成了情侣名。所以这就是你昨天晚上晚睡的原因啊。 科普了一晚上的天文知识，你怎么知道我昨晚晚睡啊？哎，不对，你竟然没有惊讶，你知道？嗯。哎，你还记得我们上次讲的潮汐锁定吗？一般来说都是大天体锁定小天体，但是冥王星和卡戎星。 他们两个是相互的潮汐锁定，也就是说，他们始终保持同样的速度运行，始终以同一面朝向对方。他们是彼此的守护，像极了双向奔赴的爱情。你怎么不说话？你不觉得浪漫吗？哦，对了。 那天我们录视频的时候你在啊？那你知道洛溪极限吗？洛溪极限？那是什么？就是两个天体的距离，因为潮汐力的作用，较小的天体会被大的天体撕碎。 所以，他们注定不能相交。他们永远只能是两条平行线。他们永远不可能靠近彼此。还浪漫吗？我，我，你，你突然这么认真干嘛？ 你是在害怕吗？你是在害怕我会是那个被撕碎的小天体？不是，你你这什么脑回路啊？我都跟不上。而且是你把话题拉到悲剧走向的，这可不怪我。哎呀。 你这人可真别扭，那我哄哄你，嗯。 好了。如果，你认识的我不是我，是另一个身份，那你还会喜欢我吗？就算你的身份是假的，可我对你的感情是真的。 感情是给我的，还是给别人的呢？你看向我的时候，是着看我？寻一熙说的半年前，又是怎么回事？嗯，好吃。那这样，你去那边坐着吃，别在这儿碍事。 有点弄，no, 我都饿了。哎，刚才是谁说的？不饿、啊，那不都赖你？谁让你一直喂我吃的？把、哦、我馋虫都勾出来了，<laughs> 你要不要脸？我去找欣欣西谈点事儿，你先进去吧。嗯。 我是在无意中得罪过你吗？你误会了，我开个玩笑，你别当真。还没了解过你，你以前也是主播？哦、呃，不是，算是转行吧。你和陈氏是？嗯，室友。我借住在他家。借住？他会让别人借住？ 看你们俩关系挺好的，是他人好。虽然他表面看上去冷冰冰的，但其实细心、温暖，像是被冰包裹住的向日葵。 感觉你口中的城市，跟我认识的，不是一个人，是吗？